整天有点离谱了，你们听说了没有啊？最新的数据说，连大米的销售都在往下掉啊！到自己工作以后才发现，养活我们已经是他最大的能力。用着几百万的机器，做着几毛钱的生意。你看那个人家多漂亮！是啊，哎，你在拍啊？拍你呀！我明天要走了。小罗姐呀，小罗姐呀，小罗姐。这一下子不降了吧？都不嘴硬了吧？你们认为到了暑假生意就好起来？现在的暑假过去一大半了，你们的生意有没有好起来？说实话，你们上半年都赚到钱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。毕业4年，大学室友6人4人处于无业状态，2人面临失业。也许看完我和室友的现状，你就不会感到焦虑了。我他妈真的没想到，我连续保单30天，每天保15个小时，最后就发了这么点工资，我他妈真服了。你有没有发现啊？很多人一个月挣个3000、5000，虽然是月光族，但是日子过得轻松自在。一个月挣个1万、2万，同样是看不到钱，还要背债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你试试看，你4年半找不着工作，你试试看，你甭想再找工作。等劳动局的，我现在啊，你说可以。好，那这个什么成本呀？猫还是狗多重？猫还是狗多重？是我要来洗头。啊？对啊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出来洗店洗澡了。不是我这是宠物店。但是你想自己再宠物人洗？那我是别的宠物。啊？因为他不带我洗澡，然后我就自己找一家宠物店来洗澡。啊，就是你自己带你自己家的宠物洗澡呢？就是我带着我自己家。我这边搞不成，我这边是宠物店。没事，这不多少钱，我准备付钱的。这搞不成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我换家吧。以前不理解爸爸为什么不能赚大钱，为什么一家人的日子过得很艰难，直到自己工作以后才发现，养活我们已经是他最大的能力了。长大后才明白，遮风挡雨的不只有房子，还有父亲。总有一天你会发现，父母是你在这个世界上花心思最少，却最爱你的人。下完这场雨就忘记你，哪知道这场雨却下不停。我忍住不担心你的时候，你是否在庆幸没我的消息？当初那么近的2颗心，现在却要分得这么近。当初闯入我生活的人是你，现在要离开的也是你。就算再热情的人，处等久了也会累；就算再冷静的人，被伤透了也会崩溃。一个想浪漫的人，怎么会陪我相背？关于你的好，都是我自以为。你试试看，你4年半找不着工作，你试试看，你甭想再找工作。等劳动局的，我现在就违法解除，我告诉你了，我现在就违法解除。你凭什么违法解除？我违法，你管得着吗？我违法，你管得着吗？法律违法呀？那得按照法律办啊！对呀，我违法，你听不懂人话呀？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我听劳动局的说法呀。你听不懂人话呀？你现在可以去啊，你现在就去啊！你现在给我走，现在立刻给我收拾东西走。我等劳动仲裁的说法。我现在取消你所有的权限，不允许。对于普通人来讲，我认为焦虑没有用。当然，没钱人更不用焦虑。为什么？你的资产不会缩水，你本来就没钱。如果你作为一个普通人的话，那么你把你手中的那一点点可怜的钱，你如果能够保出来的话，你已经很棒了。在经济好的情况下，你都没有赚到钱，你现在经济危机来了以后，全球大萧条，你说我要赚大钱，我觉得你是为难自己。你一定要善待你自己，不要这么想。我感觉现在这世道真是卷到没边了，想找一个有4、5千工资的工厂，都必须要上12个小时，还要2班倒。更可怕的是什么？居然还有那么多人说能接受，说什么夜班不用那么多连导，相当于白天更自由。我现在上的就是2班倒，每天产量规定在那里，能拖多少量，领导不比你清楚。有些资本为了榨取利润，真是什么招都想得出来，硬生生发明了这种仿人性的工作制度。但今天我必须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能不上2班倒就千万别去，尤其是这种12个小时通宵的夜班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在无声的杀人，加速衰老。夜班就是皮肤的催化剂，暗沉、皱纹、痘痘，别人在睡觉修复，你还在透支青春，还会疯狂的掉头发。你看，头顶乐见稀疏，夜班带来的激素紊乱还有压力。强烈呼吁人民法院停止对所有负债人的起诉执行冻结。你冻结负债人的支付工具，不就是在逼他们走绝路吗？别再瞎搞了，可以吗？你限高可以，我们可以不坐飞机，不坐高铁，高消费呢，我们更是谈不上。但是你盲目冻结负债人的支付工具，工资卡，这真的是太可恶了。平台微飞放贷呢，
你们不管；违规催收呢，你们也不管。我们现在还不上了，不给任何的协商机会，上来就是冻结，没有任何的通知，而且呢，全部都是批量性冻结，你让我们该怎么活呢？被账单冲上了热搜，不少网友晒出了天价账单，很多网友查完了账单之后，默默地关上了空调。有位网友晒出了500多的电费账单，一天24个小时，家里的空调至少得开22个小时，一时清凉一时爽，一看账单心里慌。还有一位网友说，家里一共2台空调，其中1台几乎是24小时开着，2台空调都是1级能耗，7月份的电费600多。还有一位网友晒出了1000元大单，让不少200-300块钱都嫌多的网友瞬间释怀了。也有网友略带羡慕地问，电费1700多，到底是啥家庭啊？7月份的电费为何飙升呢？很多地方实行的是阶梯电价，用电越多，单价越贵。用电量在第1档的时候，每度电5毛多，进入到第2档就到了6毛多了，第3档一下子就升到了9毛多。部分家庭7月份的用电量直接冲进了最高档位，那么账单就瞬间翻。现在的医学生找工作有多难？每年全国有60万医学生毕业，只有10万人穿了白大褂，那剩下的50万医学生都去干啥了呀？先看一组数据，以北京中医药大学为例，24年本科生中60%都选择了继续深造，因为3甲医院里面有96%的岗位都需要硕士学历，现在大一点的3甲医院基本上都需要博士。我们再来看看工资，中医学类毕业生月均收入只有4078块，跟2019年相比仅仅增长了5.8%。归北生的工资普遍是在3000块钱左右。兄弟，你负债有多少钱？1000个 W。大哥，你多少岁？46。你欠了多少钱？750。弟弟，你多少岁？23岁。现在多少钱？25个。兄弟多少岁？33岁。现在多少钱？230。兄弟多少岁？33岁。现在多少钱？260。怕？怕个锤子！那你怕不怕？在我人生字典里面就没有怕过。太棒了，弟弟你怕不怕？我花了几毛啊，我他妈不怕！兄弟，你不要怕怕！2025年我们继续上岸，老公老婆跑了又怎么样？朋友的背叛又怎么样？家人的不理解又怎么样？2025年我们放下一切不值得的面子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们好好加油，不加人！桂林现在出现了一帮新型的穷民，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啊？看到啊，有房有车，很风光，出门手上带块表，嘴里面叼了根真龙。女的啊光鲜亮丽，男的西装革履，实际上啊欠了一屁股的债，用6位数的密码保护了3位数的余额。现在这个离婚率你知道有多高吗？就是一年结婚600多万对，离300多万对，就是2对结婚1对就得离啊。自己城市明明有免费的公园可以旅游，非要花钱出去到别的城市去旅游，看来看去看成什么了？不一个样，哪都一样，全国都是复制粘贴的。通胀的不是物价，通胀的是人心，人的欲壑难填。手机1、2千的就很好用，你偏偏愿意用买那个7、8千的。汽车呢10万8万就很好开，我非要买到30、40万的。你孩子上学，我觉得是个学校都能配得起你家孩子，但是你偏要花高价去买个所谓的学区房，人心的这种不满足的这种欲壑难填的这种通胀。8月份的生意比7月份的生意还惨淡，你说这怎么熬？要房租贵的话，真的是熬不住啊！像房租便宜嘛，还能挺一挺，熬过这个淡季就好了。像这房租一个月大几千的，你说一些年本带你都卖不了200块，吃了喝了，真的是年本都给房东去了。8月份苏州二手燃油车最新的情况是这个样子的，那这么大个展厅，客户寥寥无几，这是事实啊。可能是因为天气热吧，客户不愿意出来，这是我自己唯一能骗我自己的理由。最多3年都要倒闭。像我们这样的小工厂，看似没多少钱，其实这些设备、人工投入下来也不少钱。走到今天，像我们这样的小工厂，该何去何从？现在的资产贬值速度真的超乎很多人的想象。你敢相信吗？在重庆解放碑好吃街，重庆最核心、最热闹的地方，就是我身后的这个板凳面和这个老油坊，现在被法拍了。1个月的租金26万，是1个月哟；1年租金312万，在最高峰的时候要卖到5000万。现在的价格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大概是3361万，还送了4楼的1100平的酒店。天津建工超30个月不发工资，没想到混改7年是这个结局。众所周知，天津建工是一所老牌国企建工集团，在2018年公司正式启动混改制，绿地集团注入14亿，手握65%股权，国资委占比35%，绿地分给经营者10%股权。当时绿地集团立下5年营收1000亿的目标，没想到短7年时间，天津建工员工工资发不出来，项目也接不到。内部员工透露，有的员工29个月没看到工资的，还有更久的达到了32个月之多。现在的制造业啊，小工厂的困境就是用着几百万的机器，做着几毛钱的生意，加了设备没钱，不加设备没单，批量单利润薄，小量单效率低，守着老客户没订单，开发新客户啊打样都亏本，想做转型没有方向，维持现状又没有出路，硬扛心里没底，转行又不甘心。屏幕前的你认同吗？